在上个月的中旬，阿曼湾海域两艘邮轮遭遇袭击，令地区冲突再一次加剧。美国一方面指责伊朗的恐怖行为，一方面以保护美军和盟友的安全往伊朗增兵。五角大楼发言人指出，伊朗要对这起邮轮袭击事件负责。美国不想要战争，但是为了地区安全，不得不往波斯湾地区进驻兵力。美军已经掌握了确凿证据，在邮轮袭击发生时，美军的一架军机刚好经过，把伊朗袭击的全过程都给拍了下来。但是这一小段视频有很多疑点，并不足以定罪伊朗。在事情并没有经过联合国查证的情况下，美国继续对伊朗施压，使得美伊矛盾再次恶化。伊朗态度强硬，先是提高了低浓度油的产量，突破了核协议的300公斤上限，紧接着又将油的丰度突破了核协议的67%上限。7月8日，伊朗原子能组织发言人贝赫鲁兹卡麦勒万迪指出，伊朗油的丰度已经超过了 5%， 如果有必要，伊朗将造出 20% 丰度的浓缩油，甚至更高。美国继续保持制裁的话，伊朗将重启2-2和2-2米行离心机。面对伊朗的强硬，美国也丝毫不肯退让。美国总统谴责伊朗这些年偷偷进行提高浓缩油的行为，美国更严厉的制裁将在后面。美伊矛盾的不断激化，让人又把目光放到了当初邮轮遇袭这根导火线上。日前，联合国安理会上重新审视了这起事件，美国则坚持伊朗有罪，还有视频作为证据。中国代表发言，视频来源不明，并且光有视频没有其他证据，实在让人难以信服，呼吁联合国成立调查组，对事件进行调查，将真凶绳之以法。俄罗斯也指出，当前局势下，伊朗是不可能去袭击邮轮的，很有可能是某些国家的栽赃。中国发言掷地有声，赢得了世界的尊重，14票全部支持伊朗无罪。作为世界头号强国，美国在联合国可谓遭遇耻辱一刻。此外，那两艘被袭击邮轮上的船员也都接受了媒体采访，其中一艘邮轮叫 Kukurajus， 拥有该船的 Kukuk 公司总裁卡塔达在新闻发布会上指出，船员证实有什么东西向着船飞过来，然后发生爆炸，紧接着又飞来了一枚飞弹。证人的证词推翻了伊朗用水雷袭击邮轮美国论证。卡塔达还指出，载有25吨甲醇的船也不可能被鱼雷击中。